阳高照，有没有？蓝天白云、绿树，美丽的风景，还有陪伴你旅行的人。我们看这边是哪里？怦然心动的台南仙境，这里是埔里，在哪里？我们现在台一生态生活园区。对，休闲园区。对，我们在台一生态休闲农区，然后里面就是有分住宿区啊什么，大概给大家看一下，这边景色蛮美的。对，因为我休息一下，因为走太远了。因为这里蛮大的，对。然后给你们看这边还有很多区啊，比如说还有烤肉区，然后住宿区、水上屋、餐厅，然后加上还有各种布景，像我刚刚就有经过爱丽丝梦游仙境，还有。有没有看到远方？你们看，多多龙。然后园区很大，大到就是需要一段路。有没有看到这里？好哦，你看园区有多大？有没有采水果的车？园区的员工都用开车的。然后这边就是白雪公主的家。你们看，有没有看到白雪公主？那边有白雪公主，然后这边还有佩佩猪，小朋友最喜欢的佩佩猪。佩佩猪。对，佩佩猪。然后还有白雪公主，白雪公主跟她的小矮人，里面还有她的王子，然后还有什么兔子啊，然后什么香菇啊，有很多造型，里面有超多小松鼠的。这个屋子就是白雪公主的屋子，对，很漂亮。它有很多类似这样的景区，然后。这边啊，这边有另外一区。来，我们这样看，远方有没有看到暴龙？哎呦，对，看起来很凶哦。里面是恐龙区，就是有暴龙啊、三角龙啊，还有迅猛龙之类的。然后里面有一个小桥流水人家，就有桥，然后中间就是因为它这边蛮多是从上面引流下来的水。然后你们看远方，有没有看到一只鸡？有没有看到那边有一只鸡？我放大给你们看。这里路上会有什么黑天鹅啊、鸡啊，在路上走来走去，这不知道从哪里跑出来的，它的同伴不见了。然后这个园区周围到处就在不同区都会有屋子，有没有像恐龙的对面那边就有一个是住宿区，对，到处都有。然后这里我觉得还不错，因为不管你是要住宿啊、餐厅啊，而且住这边的话，我觉得可以一整天几乎都在这里，对，因为蛮漂亮的。然后你看这边。这边也是会有一些，就是可能它随时都会有卖东西的地方，比如说卖烤肉啊，还是卖蜜蜂，就是蜂蜜之类的。然后这边就像一个花园的感觉，你们看有没有很像花园？来，你们看，然后这个蓝天白云，然后跟绿树在一起，就超级漂亮的。然后我们刚刚不是说魔法公园嘛？魔法公园就是在另外一区，那从那边再走进去啊，又有另外一区哦。然后他们都这这摩天轮，然后这边走进去了又有另外一区，它很多这样，然后不同的主题，所以蛮大的。甚至还有说不同季节，你不同月份来的话，它也会有不同的一些生态。像这边甲虫，6、7月来的时候就会有甲虫，就是甲虫的季节。所以还有不同月份的话，就是可能比如说什么萤火虫啊、甲虫啊，然后或者一些植物啊、落羽松啊，它们都是因为不同季节。所以大家也可以来这边走走，然后周围很多景色是可以拍照的，而且也很适合小朋友。等下室内啊，它里面有一区就可以小朋友可以就玩水啊，然后或者是那边就是有一些像游戏区、玩沙区的都在里面那区，所以蛮赞的。